大海平息了翻天覆地的万顷波涛，喘息着，松展着。大海创造着生命，旷古以来永不止息。1905年，南中国海之滨的澳门，一家渔民的木屋前，有位刚刚失去丈夫的贫穷渔夫，厮守着一顶破渔网，两只旧木桨，生下了一个结实的男婴。他是大海的儿子，诞生在贫困之中。他就是中国杰出的人民音乐家冼星海。Et toi là-bas, la musique. Il n'est pas mou. Bravo, on voit très bien. Et regardez, il y a des Chinois. Qu'est-ce qu'il arrive? Qu'est-ce qu'il arrive? Là, ya, 你倒是拉呀啊！哎，跟你说话呢。
你真听不懂啊，像你这种穷鬼怎么想到法国来丢中国人的脸？闭上你们的嘴，别乱咬人。你们有什么了不起啊？还不是你们会做官的爹用官费把你们喂得太饱了。你敢骂老子？哼，你骂人。你大爷吧，滚你！滚！母亲，母亲，vous n'avez pas de mal? Maman, il ouvre les yeux. Il doit avoir faim. Je m'appelle Louise. J'étudie la musique. Ça va, jeune homme? Prenez quelque chose.Merci. Merci, madame. Merci. Écoutez à monsieur Ducasse. Vous plaisantez? Allons, confiance, donnez-le lui. Avec la barbe blanche, c'est Paul Ducasse. À côté de lui, c'est Maurice Ravel. Et au bout de la rangée, c'est le compositeur russe Serge Prokofiev. Oh,
Bravo, bravo. Super. Magnifique. Ils sont merveilleux. Monsieur Ducasse, je vous présente Xian Xinhai. Jeune homme, vous avez réussi. Toutes mes félicitations. J'ai entendu dire que vous étiez l'élève de Monsieur Baron. Votre morceau est superbe. Il respire l'humanité. Le charme oriental de ce trio m'a profondément touché. J'admire beaucoup les poètes classiques chinois. Je les trouve très humains. Ce qui m'a émerveillé, c'est la façon dont il a su intégrer l'oxydation occidentale dans son œuvre. Dites-moi, jeune homme, comment avez-vous fait pour écrire ces phrases magnifiques ? L'histoire de Tufu, c'est un procès de mon pauvre pays. Victime aujourd'hui d'une agression barbare. La soprano, c'est ma mère. La clarinette, c'est moi. Vous savez, j'ai appris les notes avec ma mère. J'ai appris à jouer de la clarinette quand j'étais jeune. Vous savez. Ma mère me manque beaucoup. Mon pays aussi me manque. Si je continue malgré tout, c'est parce que j'ai l'intention de mettre plus tard la musique au service de mon pays et de ma mère. En tout cas, vous voilà admis au Conservatoire supérieur de musique de Paris. Vous pouvez dire à vos compatriotes ainsi qu'à votre mère que c'est l'établissement où Gounod, Saint-Saëns, Debussy, Berlioz ont fait leurs études. Vous voilà désormais sur la voie royale qu'ont emprunté tous ces grands noms de la musique. Je propose que l'on passe cette œuvre à la radio pour que le public la découvre. C'est une excellente idée, une excellente idée. Jeune homme, j'ai décidé de vous accorder le premier prix. En vertu des règlements du conservatoire, vous avez droit à une aide matérielle. Que désirez-vous ? Des tickets de cantine. Qu'est-ce que vous avez dit ? Répétez-moi ça. Des tickets de cantine, mais oui, bien sûr, je vous en donnerai. Je vous en donnerai autant que vous voulez, vous savez. Monsieur Ducasse, je voudrais savoir pourquoi vous êtes si bon à mon égard. Parce que vous êtes un patriote, et tous les patriotes sont des amis fidèles. Tu es à la vie parisienne. Pourquoi ne pas faire venir votre mère? C'est vrai. Elle est si seule. La pauvre. Elle me manque beaucoup. Excusez-moi, je vais retourner en Chine. Non, ce n'est pas possible. Enfin, réfléchissez. Votre avenir est en France. Mais mon pays a besoin de moi.
Monsieur Ducasse ne pourra pas être d'accord. Non. Il serait d'accord. Sans problème. Comment cela? Monsieur Ducasse, lui aussi est un patriote.不离开您了，我要守在您的身边，永远陪伴着您。妈妈懂，你这是在给妈妈争气呢。东亚通天，东亚通天，东亚通天，西藏来试试吧。一到东亚后，一切就灵，没事这个。东亚通天，这样。日本人都钻到中国的马桶里面了，小瘪三。欢迎四叔哥。Messieurs, vous avez devant vous Monsieur Xian Xinhai, un diplômé du Conservatoire National Supérieur de Musique de Paris. C'est un brillant élève du grand maître de l'impressionnisme, Paul Dukas, que vous connaissez sans doute tous.Je disais donc, vous avez devant vous M. Xian, et M. Xian a fait des études très poussées, des œuvres de Beethoven. Bon, bien, je vous laisse jouer. Commençons la répétition. 8e symphonie de Beethoven. Premier mouvement. Vous êtes prêts ? Là-bas, vous jouez faux. À ce que je vois, vous êtes français. Faites le travail comme il faut. Mais tu as entendu ça? Mais il nous donne des leçons, c'est pas ça. Qui se prend? Vous appelez ça de la bonne musique, vous? C'est un allegro à mesure ternaire de Beethoven. Et un orchestre bien entraîné ne doit pas l'interpréter avec l'élégance d'un orchestre méditerranéen ni avec la légèreté d'un orchestre français. Beethoven est sincère, franc, enthousiaste.Romantique. Monsieur le chef d'orchestre, on regrette, nous c'est comme ça qu'on joue. C'est vous, c'est vous. N'oubliez pas que dans votre pays, il n'y a pas d'orchestre symphonique. Je crains bien qu'ils aient raison. C'est vous, c'est vous. Vous, monsieur, vous ne pouvez que diriger ça. Oui.
手是怎么了？怎么弄破了？店铺里的线铺纸太贵了，卖一点铺纸比我们一个月的米钱还贵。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妈妈？昨天我被他们嘲弄了，被一群不学无术的洋务来嘲弄了。我可以挨饿，可以吃苦，但受不了这种嘲弄。我是法国巴黎音乐院受名师指导的有传统的作曲家，我受不了这种嘲弄。在我们自己的国家里，他外国人。妈妈，我一定要写出我们中国人自己的被世界承认的交响乐。夏姨，夏姨，要吧，夏姨，夏姨，要吧，夏姨。阿猫，谁过家？来了来了。往前头退，退，退，退。好 ，OK。行，跟我爸抱夏姨去。好啊。哎，那群众演员哪能衣裳调好啊？我俩好了，我俩好了。快点啊！哎呦，弄我俩，我洗澡。田汉先生，啊？你这位摆多吧。啊。你来了啊！哎，影片的曲子我写好了，您看，在这儿。哦，这么快啊！啊，金山湖平，哎，你们过来一下。啊，你们来试唱一下啊。哦，这么快就写出来了，比我们拍镜头还快。薛伯清、王维一都过来啊，都过来一下。坐下说，坐下说。啊，我打算创作交响乐来表现祖国壮丽的山河，嗯，为最好的交响乐队。提供最大限度的发挥余地。哦，对了，借此啊，咱们可以组建我们中国人自己的大型交响乐队。星海啊，尽管我和朋友们非常钦佩你的宏伟目标，预备，可是现实又让我不能不为你遗憾的。谁愿意做马牛？谁？你能说的再明白一些吗？国土沦丧。人心浮动，到哪儿去找一个安静的音乐厅？现在中国急需的不是交响乐队，而是急需一支能够打败日本侵略者的强大军队呀！
的谱子，我的谱子。能不能快点把它补出来，教我们大家唱啊。好啊，快，没问题，快点啊。天君不打老百姓，不打自己人，我们是天津队伍，我们是天津心，维护中华民族，勇做自由人。枪口对外，欺负天津不打老百姓，不打自己人，我们是天津队伍，我们是天津心，维护中华民族，勇做自由人。辛苦辛勤，维护中华民族，勇做自由人。枪炮子弹，瞄准敌人，一枪打一个，一起击。我们是天津队伍，我们是天津心，维护中华民族。人还有没有法律？打开了，压了压了，我全了，别来了。请用茶。哦，谢谢。日本人，哼，真是王八蛋，砸了我的唱片店，您的战歌《救国进行曲》唱片的底片也全都给砸了。至于合同嘛，我想用另外的一种办法给予补偿。怎么补偿？B 公司聘你为音乐部主事，今后你所出的曲子接受本公司的指派。就写这种玩意儿，这些乌七八糟的东西，你就不怕唱亡了国？我知道你很缺钱花，如果能接受我的要求，月薪加版税是很诱人的。哎，我不写这烂歌，也不受聘。这，哎哎哎，你这是干什么？你疯了！你疯了你！日前，在北四川路口殴打我公职人员之日本浪人，均系日本海军陆战队成员，魁首辅警秀。哎呀，哪能又临敌了啦？怎么出了个错别？这位朋友，能不能让我试一试？好吧，好。谁呀？听唱歌去啊！趴着趴着，去听唱歌去。哎，就这样啊。什么一样啊？是不是？他是冼星海，
是我上海音专的同学。哦，刚从巴黎留学回来。他就是冼星海。郭美然老弟，啊，咱们真是相见恨晚呐。是啊，五月的鲜花经过星海的处理，马上就有了光彩。张叔、蔡哥，你们说是不是？我看你们能合作好，一定能啊！音乐把你们联系在一起了，星海的民族解放交响曲，是不是听听光不然的意见？那当然，我一直在写，但也一直在撕掉。我觉得这不是一般的交响乐。我发现我寻找的绝不仅仅是音乐的主题。我曾经想利用狮子舞、划龙船、放风筝来组成大地、海洋与天空的音乐形象，捕捉韵调里的象征，是山河，是人民，是民族理想。可是我一进入状态，就立刻被他博大浩瀚所惊呆了，内心承受不住那种恢宏乃至一片茫然，这是我在国外从未感受过的。在群众集会上，你几分钟就写出了救国军歌，几天就唱遍了全上海，茫然之说何来呢？这让我想起了聂耳，他的创作历程解释了救国军歌的这种奇迹，告诉了我们的作曲家究竟被谁驾驭。星海的交响乐会写成的，民族要能自救，音乐才有未来。星海用音乐发出了吼叫和呐喊，高声疾呼民族的解放，被时代所驱动，就像身不由己，这样作曲家的笔下才有灵魂。对，这样的话，我们这些在上海的音乐家在抗日救亡运动中就有了上战场的滋味。能结识你们这些朋友是我的幸运，也是我音乐的幸运。星海不是要在河南外景吗？你们摄制组啊，一定要看看黄河，黄河两岸的灾情准会给你些启示。冼星海，这位大海的儿子，在通往音乐高度的崎岖道路上曾苦苦探求，然而山河破碎，民族苦难，音乐家报效祖国母亲的心愿，像一只搏击长空的海燕，在那哀伤、压抑、愤怒的波涛上盘旋。
说糟了，看能不能砸到往下飞呢？听到说砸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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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办呢，又不能这以后我出来，要不然你打兵当兵你都到哪里去了？你不能一下子吧？我想一下子。星海，星海。哎，我这儿啊还有点存货呢，啊，有鸡吃啊。光伟然请客。不是。这是周恩来副部长派人送来的，这点啊够咱们喝一顿的。好，来，哎，都坐下，坐下。来来来，嗯，蛮香的啊。等这只鸡下肚啊，仗着半夜又要打呼噜喽。那也比你梦里作曲强啊。怎么了？哎，全是半音儿啊。哎，先等一等啊。二位啊，把这几首歌词，谱出来。哎。这是抗敌宣传周火炬大游行里要用的，嗯，这全是口号啊！哎，这可都是老百姓的心声。给我，哎，别，你的民族解放交响曲啊，正在兴头上，还是我来吧。我手快，我来啊！来来来，别争了，别争了。哎，没事没事，我来吧。哎，别争了啊，一人一半，这给你，给你一半。哎，这歌词写的可不行，可工人朋友们。却费了不少的心思，咱们可千万不要让人家失望。我明白，魏然，周副部长还说了些什么？哦，周副部长对你们上海来的演剧二队，冒着敌人的炮火，走南京、下洛阳，胜利到达武汉的抗敌宣传工作，给予了很高的评价，并且要求我们在抗敌宣传周里把各项工作做好。是啊。啊，这就是冼星海啊，画画的蛮不错。是啊，其实啊，他是一个作曲。这幅画很有气派嘛，可以挂在江岸大钟的下面。嗯，星海啊，啊，哎，来来来，过来，我给你介绍一位真正的画家，徐悲鸿先生。哦，久仰，徐先生，你好。会画画的音乐家可是不多呀！啊，那要把旗子拿过来，来呀来呀来呀！哎，小王来了，帮我把旗子拿过来。三个五个，一起亮起。平原上，在高山顶唱，在平原上，在高山顶，我们是游击队的弟兄，唱。我们是游击队的弟兄，化整为零，化零为整，不怕敌人的集结兵。哎呀，妈妈，小学又放假了，老师不晓得在哪去了。小学难做早的。到敌人后方去，把鬼子赶出去。我叫钱雨林，我不想可救你了。我知道了，大家都在一起还好些嘞。你背好表情包。我叫冼星海。谁不知道你叫冼星海？我小的时候，没有钱上学。母亲听说父亲生前在新加坡有很多朋友，就带我去了那里。那里的教会医学是不用收学费的，但必须是教徒子弟。母亲虽然不懂得宗教的意义，但是为了让我上学，竟然皈依了天主。在岭南医学里，我从教堂的大屋顶下感知到了音乐。你的名字真好，星星和大海让人感到又高又远。妈妈在生我之前
做了一个很美丽的梦。他梦见月光洒满了茫茫的夜海，忽然一颗明亮的星星发着光坠入了远处的浪花里。他驾着小船划向了大海，打算把那颗星星捞上来。他划呀划呀，小船是越划越远，怎么也找不到星星落下的地方。妈妈一着急醒了，接着我就来到了人世间。当给我取名字的时候啊，妈妈仿佛还留恋在那个遗憾的梦里。妈妈说，这孩子啊，就叫他星海吧。这个故事太美了。请。星海，请进。这位是八路军办事处的同志。您好。他给你带来了延安鲁迅艺术学院的聘书。聘书？对，鲁毅聘请您出任艺术学院音乐系主任。这封信在路上走的时间太长了。真羡慕你能在这个时候去延安呢。星海，这是田汉同志给你的书。啊，抗战中的陕北。马当这一仗是怎么打的？怎么就打不过日军呢？好，我知道了。国军的装备也不差呀。听说呀，当官的带头跑了，哎，连老婆都扔了。连老婆都保不住，还保卫什么大武汉？嘘，小声点儿。怕什么？政治部把三厅叫租界，扬言迟早要收回的。他们可以收回三厅，可是怎么收得回民心呢？哼，我们的艺术，他们更是收不走的。鄙人是政治部派到三厅的，往后要和诸位一起共事。你们都是本科的人吗？哦，这几位是抗敌演剧队的朋友。你是搞音乐的吧？韵玲小姐，今日午后午时老地方见。大敌当前，掺华惹草。是恋爱。恋爱？真会说话呀，到底是文化人。近来有举报三厅下属科室里有大量反领袖反政府的毒物流传，如有蓄意破坏抗战污蔑国家的行为，立场不待。什么叫无良？我跟钱韵玲的事第一个告诉了你，可你倒好，给我端出去让我难堪，在办公室里面你插什么嘴啊？我不就说了你在恋爱吗？不行吗？就是不行，在那些狗特务面前提钱韵玲就是不行。星海，咱们不吵架行吗？我是个炸药包，你也不省油。那天在办公室里，那军官贼眼乱转，可偏偏有几本延安的书放在我的书桌上。要知道，康泽把他们派到三厅，就是来查这些书的。你想让大家倒霉呀？吵架了是吗？啊，都怪我不好，
我快把他给气疯了。结婚吧，我的音乐需要你，我的生活更需要你。我们到延安去，一同去寻找我们的音乐，我们的蓝天，我们的幸福。我听你的。好吃吗？嗯，好吃。哎，你也吃。嗯。嗯，好香。首长特意拿来的新小米，还那么香。新小米，陈米和新米可差远了。你们不吃新小米吗？新米少，这是啥时候？哪来新米啊？那你和我们一起吃吧。不，首长让我看着你们吃。看着我们吃？看你们吃的香不香。首长说你们能耐大，是贵人，要是留不住你们，就是对不起边区。啊，星海在家吗？星海。哦，你好。哎呀，你们终于来了。这是鲁迅艺术学院院长沙可夫同志。啊，你好，院长。听说你要来啊，鲁艺的师生都非常高兴。啊，是啊，是啊。你到巴黎留过学，又在大上海住过，能到延安这穷山沟里来，确实不容易啊。这里生活环境是艰苦的，可你的艺术创作环境却是自由的、丰富的和宽阔的。以后有什么事啊，就找他。他叫石头，负责照顾你们的生活。大家都一样。我们没有什么受不了的，实际上我们已经受到照顾了。我喜欢这儿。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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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趁热吃吧。你怎么这么高兴啊？
么说，你不仅种过地，当过铁匠，还打过仗。嗯。这是什么？这是我家祖传的，吹三曲的。啊，哎，给我吹一个行吗？当然行了。小姑娘，干什么？你刚才唱的《河南坠子》唱得不错，能再唱一遍吗？不唱。你叫什么名字啊？哪个单位的？你管呢？你当你是谁呀？给脸不要脸！这是冼星海老师。知道。哎呀，是我不好，我错了，我真该死，我真该死。我是抗大的，我叫田妞，我唱，我马上唱，我。你是？你是？你吃过我的树皮？你是黄河边扒树皮的河南小妞妞？嗯，我不是在做梦吧？啊，真像是在梦里啊。嗯。你长高了，长结实了。是延安的小米饭把我喂饱了。我遇到您的那年，正是大灾。村里的妞妞们，大点儿的都给卖到政府派的核物委员会里。那些官人们说是治河的，全是土匪。我让娘卖给了开封来的人。在火车上，几个来延安的大姐姐把我救了出来，我就跟他们一起进了抗大。田妞，这回到了延安，一切都会好起来的。一、二、一、二、一、二。一，二，铁兄，对，哎，再抄两份。好的。星海在吗？哦，他在后院。赛克老师说的。二，对，一，二，一，二，铁兄。星海。你怎么在这儿？这儿安静。写什么呢？指挥吧。你怎么在这儿写？没什么，你吃吧。
写得好好的，怎么扔了？写不下去就先放下，别让人家看了为你着急。石头吧，来，快进来。冷吧，快坐下，喝点热水。这是张曙同志托人送到西安办事处的。两个月以前，张曙同志在桂林被日本飞机炸死了，一同遇难的还有他的女儿。当时他正在给前线伤兵写歌。这首乐曲是张曙同志生前最喜爱的，我们大家要对得起他。要多往季弦上靠。我这没有季弦啊，我的季弦是代用品。我指的是感觉，感觉总该有吧？季弦的感觉。没有中低音乐器，光有感觉有什么用？不管怎么样，感觉是首要的。这样，这样，这样。你怎么不进来呀？告诉你啊，今天竟是好事儿，光美然托人给你带来一包白糖，他这个人心可真细，连你这老广爱吃甜的都记在心上。还有田芳又送了一只鸡，让给你打打牙祭。哎，康达要我了，送了两张履历表，等会儿帮我填上。星海，我知道你心里难受，和我说说。念儿去了，张叔也去了，留下我这么个幸运者，可又没有什么大的作为，真不知道什么时候
能拿出对得起他们的作品。你别这样想，你已经创作了许多好的作品，并且深受民众的喜爱。在这样艰苦的环境下，你不是一天也没有停止音乐的创作吗？可什么时候延安才能有像样的乐队？我什么时候才能完成民族解放交响曲啊？总会有的，你不是一直在做吗？你在最艰难无助的情况下仍然能保持音乐的创作和理论的研究，你的音乐是扎根民众的，只要民众承认，其他别的都算不了什么，你说呢？星海，一切都会好起来的。星海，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你。韵玲，我不会让你失望的。星海，有件事我没告诉你。什么事儿？我有了。有孩子了？嗯。你说的是真的？我要做爸爸了。我生下来就没爸爸，可我的孩子有爸爸了。我要做爸爸了。系的同学怎么样了？还有两个同学没有找到。石头为了几根琴弦不顾生命危险，说明他多么热爱你的音乐呀。当我们的文学艺术打动了民众的心，他们会舍生忘死地捍卫他的。石头像前线的战士一样，使命面前临危不顾，要为这样的战士写歌。对，要为石头写歌。石头就是一首歌。哎，你站住站住，你要干什么？放开我！出去！你快出去，你不能进来！你快给我出去，快点，放开我！快给我出去，都住手！怎么回事啊？星海老师，我要参加鲁艺。挺冲嘛，这要学校领导批准才成啊。抗大嫌我小，总让我干食堂，什么时候才能参加抗战呢？我会唱，我喜欢唱歌，我要来鲁艺学音乐，用唱歌参加抗战。二年你来呀，好春光啊！
迟到。嗯，好听吗？当然好听了。咱们可以把湖心的木杆换成空心的，对，可以试试。哎，这个办法太好了！哎，咱们试一试。照我说，姓海同志的洋铁桶大湖气儿还真不错。是啊，几年来，延安还没有出现过像《生产大合唱》这样成功的作品。嗯，哎，大家说是吧？对对对。延安上上下下都为之兴奋不已呀、啊！看来延安的艰苦条件是难不倒星海的。说得对。哎，艾思奇同志和萧三同志认为要很好的总结这次创作的经验。嗯，哎，今天晚上咱们聚一聚呀、啊，还吃烧土豆啊？我们的艺术家面临三种选择：一是生搬西洋的，二呢死守中国固有的，第三种把这两者来一个巧妙的融合。星海同志做的就是这种选择，这是艺术观的选择嘛？萧三同志说的对，星海同志的音乐观，早在巴黎学习的时候就有了优秀的表现，啊，三重奏风不就让法国音乐家们折服了吗？我们热切的期望，在星海同志的笔下，能写出影响更大的音乐作品。在武汉，我曾经和光蔚然、张楚一起谈过。民族的灾难，也是我音乐的灾难。民族的兴亡，让我始终想写一部气势磅礴的作品。我要用音乐作战，用音乐为中国人争气。可长期以来，我尽管写了很多曲子，却从未解除我心底的重负。这种压力，如果说是一种创作饥渴，不如说是我音乐的使命。我在寻找，在等待，是在集蓄，像地壳的岩浆，一旦集蓄的能量冲破地壳的压力，将迸发出耀眼的光芒。咱们得喝两杯啊！你不简单呐，比我们带兵的强多了。你的指挥棒
比我的指挥刀都厉害呀，你一抬手到处都唱。打仗嘛，有打的，有喊的，那才热闹。对，我用刀枪，你用笔墨，给鬼子来点厉害的。对呀，这才叫有声有色。再见了，再见，再见，再见了。多注意点身体啊！你放心，拜托你们了。再见。走了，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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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见了。来。再见了。为了这伟大的力量和精神，我的音乐才能永存。铁妞，真想不到我们有这么强大的军队。是啊，我要为我们的部队写歌。哦，看，我给你做了个指挥棒棒。嗯，好。星海同志，敌人马上就要到了，你们赶快撤。黄昏之前，你们必须渡过黄河。好的。好，等一等。警卫班，有。护送小分队过河。是。再见。快，快点，大家跟上。快，跟上，快点。把这个拿上。
我们的音乐家冼星海，在经历了一场触目惊心的血与火的洗礼之后，沉默了。这沉默仿佛是风暴来临之前云空的沉寂，是岩浆喷发之前地壳的震颤，是他心底汇集已久的音乐狂澜的浮动，像无尽的黄河惊涛寻找着涌泻奔腾的高峡深谷。河滚滚，奔向东南，惊涛澎湃，掀起万丈狂澜，浊流婉转，结成九曲连环，从昆仑山下奔向黄海之滨，把中原大地劈成南北两面。啊，黄河，你是我们民族的摇篮，五千年的古国文化从你这儿发源，多少英雄的故事在你身边扮演。啊，黄河，你是伟大坚强，像一个巨人出现在亚洲平原之上，用你那英雄的体魄铸成我们民族的屏障。啊，黄河，你一泻万丈，浩浩荡荡向南北两岸伸出千万条铁的臂膀，我们民族的伟大精神将要在你的哺育下发扬滋长，我们祖国的英雄儿女将要学习你的榜样，像你一样伟大坚强。Thank you.
星海，你怎么把笔都写断了？哟，小家伙在动呢。哦，快进去吧。嗯。马上，我就要写最后一段了。昨天，光伟然还提起张曙。他要是还在的话，会为你高兴的。给，用张叔的笔写我们的黄河。对，就用张叔的笔写我们的黄河。
好啊，气吞山河。尽管有着宽广无边的胸怀，却永远无法摆脱他所挚爱的音乐在心中永无休止的骚动。1940年夏，冼星海到当时的苏联继续他音乐的旅程。他带着未完成的民族解放交响曲的夙愿，匆匆地去了，仿佛去追寻那冥冥之中无限的高度，去寻求生命壮丽的永远。